实在是太令人感动了，我们终于看到陆地了，我们漂流在海上，一天，我太感动了，我长光了，我实在是太感动了，我们漂流在海上一年多，终于看到有陆地了，上天啊！你们没有忘了我，把我的命收回去。我们只有看到，这时候我们拿着内裤挥舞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还有没有枪啊？有一个炮打一打、啊，让人家知道，这个是救生的，求助信号，海上的岛的人有没有听到？第一个岛这么大，一定是很有著名的刀，好好无聊、哦。